最难的时候，不能提呀，提让人笑话死。睡大街呗，在那东关街那个桥洞子旁边的小广场睡了1个月。刚来大连说在工地干活，1天就20多块钱，看看也没有希望啊。然后想做点买卖，干了3个月水果赔钱，后边拿100块钱上了20斤核桃嘛。那时候吃杆秤，背个丝带片子，包着20斤核桃，完了在大街上卖。那时候也不给砸，老太太赵妈说给砸一砸，那就按地下啪啪啪就是个砸，这搁手就砸了。一憋气，现在卖这核桃那20年，不管说经历什么这些年，从一无所有到现在干这个店啊，能养家糊口，就是最大的幸福。